这是一家生物科技公司的实验研究基地，威廉是这里的首席科学家，他们正在研究一个意识植入项目。实验目标是从死亡不久的士兵体内提取他们的意识，然后将意识植入到机器人体内。植入程序完成后，345号机器人被成功唤醒。然而苏醒的机器人却让研究人员大跌眼镜，机器人不停地打量着自己的身体，还一直询问他是谁，接着就开始了无情的自残。威廉眼见植入失败，只好拔掉了机器人的供电系统。这次失败的实验让项目主管十分失望，他已经记不清这是他们八个月来第几次失败。来自股东的达摩克利斯之剑时刻高悬着，随时可能让项目流产。由于项目受挫，主管给威廉放了一个小时假。威廉决定趁着难得的假期时光带领全家出游。让他没想到的是，汽车行驶中途遇上了暴雨天气，极低的能见度大大提高了驾驶的风险。先是路上一棵大树倒下压伤了妻子，接着汽车完全失控，直接撞向了山坡。等到威廉醒来时，整个汽车已经被淹没了大半，妻女也全都在车祸中丧生。绝望的威廉赶紧拨通好友艾德的电话，让他将实验设备带了过来。艾德是一位研究克隆技术的科学家，威廉让他对自己妻女进行基因测序，打算利用克隆技术复活妻女。不过这里还有一个问题，即使艾德成功克隆出妻女的身体，他们的大脑仍然是一片空白。要想妻女恢复到原样，就需要威廉在意识植入方面取得突破。威廉并未做多考虑，只是让艾德放手去干。之后，艾德便将克隆舱从实验室偷偷运到了威廉家中。但是，实验室的克隆舱只有三台，而威廉死亡的妻女一共有四名。痛苦的威廉只好通过抽签的方式选出了无法复活的对象。这个被选中的人就是小女儿佐伊。为了防止克隆妻女想起佐伊的存在，威廉还需要从即将植入的意识中删去有关佐伊的全部信息。一切准备就绪后，威廉便开始闭关造人。在这期间，他还需要处理许多外界干扰，首先是警察的登门拜访。为了给克隆舱提供足够的电力，威廉从附近人家的汽车中偷来了许多电源。不过在他的机警应对下，警察很快便被糊弄过去。接着是公司那边的压力，他负责的项目已经接近终止日期，主管需要他尽快实现技术突破。为了向主管交差，威廉不得不抽出部分时间放在公司的项目里头。最后是妻女熟人的问候，妻女已经死亡整整五天，这五天内他们没有露过面，学校的老师因此找上家门。威廉不得不以生病为由将老师打发了过去，之后他又冒充妻女的口吻一一回复了妻女手机内的信息。外部麻烦差不多是解决了，但是最核心的问题仍然存在。威廉用计算机模拟了很多次意识植入，但是最后的结果无一例外都是失败。克隆舱仍然在持续运转，17天的期限一到，威廉就得将克隆人从舱内取出，不然他们就会加速生长，迅速死去。眼看17天的期限就要来临，意识植入技术却迟迟未能突破。就在最后关头，威廉想出了一个蹩脚的主意，他将妻女从克隆舱取出，并给他们注射镇定剂，让他们陷入了沉睡。不过即使这样，最多也只能让妻女沉睡72小时，不然可能会对他们造成永久性损伤。在接下来的三天内，威廉绞尽脑汁苦苦探寻着他的意识植入技术，妻女死亡的记忆也在一次次刺痛着他。然而这些都没能帮他取得突破。三天的时光转眼即逝，绝望的威廉不得不怀着沉痛的心情打算给妻子注入毒药。不过就在毒药即将注入之时，威廉却惊喜地发现，当他触碰到妻子身体的时候，妻子的心率立马恢复了活力。这一现象帮他理清了意识植入的关键难点。实验室的345号机器人之所以出现自残行为，是因为他的身体是机械构造的。当他们将人类意识植入到机械身体时，人类意识因为无法正确找到自己的身体，就会出现错乱。而现在他们所拥有的材料就是活生生的人体，所以只需要将妻女各自的意识直接注入到克隆体内，应该就能成功。理清思路后，两人当即开始了植入程序。实验结果也确如威廉所料，妻子很快便从沉睡中醒来，她的意识状况一切正常，唯一缺失的就是车祸以及小女儿佐伊的记忆。之后威廉又如法炮制，给儿子女儿注入了意识。为了防止他们想起佐伊，威廉还将和佐伊有关的物品全都清理了出去。
儿子女儿很快便从沉睡中醒来，威廉的生活也重新回到了正轨。他很想多陪陪妻女，不过艾德那边却打来电话，实验室那边又有新的捐赠者，他们需要赶紧进行实验。威廉害怕之前的失败实验再一次重现，于是决定拿自己作为实验对象。他偷偷跑到厕所，提取出了自己的意识，接着又拜托艾德对他的身体进行扫描。他会利用扫描出来的数据编写一个算法作为意识植入的桥梁，这样他的个体意识就会误认为自己有了身体，也就不会发生类似之前的故事了。公司那边的项目算是有了眉目，不过家庭内却出现了许多新的麻烦。妻子发现他的记忆出现了一些混乱，威廉好一阵安抚之后，妻子才逐渐平息下来。晚上女儿身上也出现了症状，她在睡梦中梦到了车祸的事儿。为了防止车祸记忆复苏，威廉再次对女儿的记忆实施了清理，不过这一幕却被妻子给发现了。威廉见无法继续撒谎，只好向妻子说出了真相。妻子对于自己克隆人的身份十分迷惘，但是事已至此，他也只能选择继续活下去。除了关于车祸的记忆，家人对于小女儿佐伊的记忆也在逐渐复苏。妻子在外出游玩时，对形象酷似佐伊的陌生女孩生起了奇怪的熟悉感。女儿也在衣柜中发现了佐伊的名字。为了避免家人想起佐伊，威廉提出想搬回老家去住。就在这个时候，公司的项目主管却找来了威廉家中，他已经得知了威廉利用公司设备复活妻女的事情，这次过来就是要将三人带回公司。威廉提出用他编写的意识植入算法作为交换妻女的筹码，主管却只愿意给他一天的时间。威廉被逼无奈，只好假装去屋内取来算法，趁机打晕了主管。之后威廉便用烤箱破坏掉算法设备，带着妻女离开了住所。不过公司那边早已在克隆身体上植入追踪器，几名保安很快便追了上来。威廉利用路上的垃圾车暂时甩开了保安。妻子听说体内被植入了追踪器，身为医生的他立马带着家人来到了医院。通过医院的特殊设备，体内的追踪器很快便被破坏，保安那边也就此失去了信号。威廉以为自己暂时获得了安全，他带着家人来到海边，打算乘坐好友艾德的游艇离开。不料主管却从艾德那边掏出了信息，公司保安趁着威廉检查游艇的时候将他的妻女给抓了过去。威廉眼见妻女被抓，只好再次回到了公司。他再次提出用算法和主管做交易，主管却态度强硬，一枪干掉了一旁的艾德。威廉被逼无奈，只好交出了算法。有了算法的加持，意识植入实验终于取得了成功。获得意识的机器人没有再发生程序紊乱。就在主管以为大功告成的时候，机器人却出乎意料的失控了。原来机器人植入的正是威廉的意识，他的闯入自然是为了拯救家人而来。几名保安对机器人展开攻击，却被机器人轻松撂倒。威廉本想趁乱离开，不过临走前觉得事情并未完全解决，他重新回到实验室，并和主管达成了一笔交易。他会重新为主管制造一具克隆体，继续管理公司，机器人则会取代威廉的角色，继续他的工作。威廉自己带着一家人搬迁到了海边小镇，还复活了小女儿佐伊，一家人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这部克隆人可以说是为主演基努·里维斯量身打造的。这位好莱坞鼎鼎有名的大明星有着十分不幸的经历。基努成长在一个混乱的家庭，父亲在他小时候就因为贩毒被捕，母亲是个脱衣舞娘，带着他再婚了好几次。等到后来成名之后，本以为就要迎来幸福生活，不料女儿还未出生就胎死腹中。不久之后，妻子也因为抑郁症而在车祸中丧生。从那之后，基努就成了一个悲伤浪子，记者们经常能拍到他在街上流浪的场景，这在好莱坞明星中应该是独有的一例了。影片中通过克隆和意识植入的方式让威廉的妻女重新复活，也算是变相圆了基努最大的心愿了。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喜欢本期解说的小伙伴们能不能动动小拇指长按下方点赞支持一波呢？这里是科幻战舰，我是爱你们的星星，我们下期再见。